你相信吗？只要一张普通的生活照，就能做出像这样的电影级海报。过去制作像这样高品质的行销素材，必须要花大钱请模特儿、找场地，或是痛苦学习好几天的 Photoshop。但现在，Google 最新的 AI 文生图工具 Nano Banana，中文叫做奈米香蕉，又叫 Gemini 2.5 Flash Image，会让你轻松做到。本集影片我会教你如何免费生成专属的 AI 代言人，让它穿越时空，无缝出现在任何场景，用任何姿势穿不同的服装，完全不变形。看完影片，你将学会如何将一张图片里的人物完美放到各种场景，串联成一个故事。而且不管 AI 工具如何变化，这些技巧永远不会过时。影片最后还会教你如何免费把图片转成影片。所有用到的工具与提示词都会放在下方资讯栏，我们开始吧。来到大家的免费好朋友 AI Studio， 选择模型 Nano Banana， 中文叫做奈米香蕉，又叫 Gemini 2.5 Flash Image。以下我们都用 Nano Banana 来称呼它比较亲切。上传这张小梅在可口可乐博物馆前的照片，作为我们的种子图片。位于美国乔治亚州亚特兰大的可口可乐博物馆 （World of Coca-Cola） 是我以前出差时经过的一个地标，而我们的女主角小梅则是我创造出来的一个虚拟角色。接下来我会带着大家跟着小梅环游世界，并展示 Google 最新的 Nano Banana 这个图像编辑模型的各项先进特色。第一站，我们将小梅带到法国巴黎的罗浮宫，并且让她以自拍留下纪念。输入提示词，把背景换成法国罗浮宫的金字塔，并转成自拍的视角。背景对了，但并不是自拍的视角。有时候 AI 对英文的理解力比较好，我们从这里编辑，把提示词改成英文试试看。改好之后，按这里 Rerun this turn， 再执行一次。这次看起来不错，不过我没想到小梅会用自拍杆。在图片上方直接按 Rerun， 再生成一次看看。这次符合我想要的自拍情境了，不过背景空空的没有人，感觉不真实。告诉 AI 加一些人在背景，这样好多了。而且小梅的外观从脸型、发型到服装都维持一致，身上的光影也都对应了整个场景的光线。让小梅到巴黎的露天咖啡座喝咖啡吧。你看，我们把小梅从美国带到了法国罗浮宫自拍，还把背景加入了观光客，再移动到露天咖啡座。小梅的神情、服装、外观与光影都维持得很好。最后让 AI 思考一下，小梅在16世纪的巴黎街头会是什么样子。再让小梅穿越到19世纪的巴黎市场逛一逛。我不知道旧时代的法国女生是什么打扮，不过还蛮有趣，蛮好看的。第二站，让小梅瞬间移动到英国伦敦的大笨钟。这次我们给她一个特写镜头，我想要再近一点，改一下提示词，加上脸部特写，再执行一次。你看，小梅脸上的细节更清楚了。五官、发丝、光影的细节都很到位，再加上一点景深效果，是不是很有意境？再让小梅调整一下视线，看向45度的远方。阳光太强了，眼睛有点睁不开，让她的双眼皮明显一点，眼睛大一点，让眼神柔和一点，这样温柔多了。最后，小梅开心的大笑。你发现了吗？特写镜头更能检视 AI 在细节上的表现，包括人物的五官、发丝和光影。而且在这些细微的调整之下，人物的外观依然保持了高度的一致性。第三站，让小梅飞到加拿大，这也是我从前出差去过的一个地标，叫做 Wonderland Sculpture 的艺术装置。因为有的时候让 AI 生成特定背景会失真，所以我们这次提供 Wonderland Sculpture 的相片来测试 Nano Banana 合成影像的能力。让 AI 把小梅身后的背景换成这个艺术品的场景。很好，所有元素都保持不变。
接下来，我们让小梅介绍一下这个特殊的艺术品。AI 很自然地改变了小梅的动作，图片的其他部分依然维持不变。接下来，把视角改成过肩镜头，就像有人从她背后看着她一样。看来不错，不过手势看起来有点不自然，再生成一次看看。好，我喜欢这一张。你看看整个运镜的过程是不是很流畅？而且整个场景与人物都保持原貌，没有任何的变形。第4站来到了德国，这是在一个德国小镇包成600年历史的钟塔 Reichturm， 塔顶倾斜偏离了垂直方向 1.44 公尺。我以前出差时曾经去过的地标。先请小梅站在钟塔前面。接下来，我们请到大明星 Brad Pitt 布莱德·比特，让他牵着小梅的手，在钟塔前的街上散步。再来，他们深情地看着对方。散步完了，骑车去兜风吧。AI 配合重机车，让 Brad Pitt 穿上皮衣，但是里面的蓝色 T 恤没有变。两人都戴了太阳眼镜。小梅的外观也没有改变。这次我们把小梅放到一张直立式的图片，加入了一个新的人物，并且改变2个人的姿势、表情与视角。最后加入了更复杂的情境，让他们一起骑摩托车。最重要的是，所有人物与背景的元素都维持一致。第5站，日本。这次让小梅换上我们特别准备的和服，参观东京浅草寺的雷门。我们不再重复替换背景的过程，先上传小梅在雷门以及和服的照片，输入提示词，把主角的衣服换成 kimono。我用英文 kimono 来表达和服，是因为这样效果最好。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和服的颜色、图案都跟我们准备的图片一模一样，小梅的脸也很一致。接着让小梅拿着这瓶香水拍摄广告。我希望他把瓶子再拿高一点，直接再生成一次。我喜欢这个姿势，不过我发现图片变窄了。把原来的背景图片再上传一次，请 Nano Banana 把完整背景恢复。好了，图片宽度恢复了。你注意看小梅的手指头，在香水瓶后面还可以看到大拇指，总共5只手指头，没有错。既然要拍广告，请 AI 把背景的人们移除掉。很好，再来把场景改成夜晚。你看看雷门的照明很充足，小梅身上的光影也是夜晚柔和的光影。再来把图片转成宣传看板，让 AI 自行发挥，加上宣传口号。你看它写了 Capture the Night， 还加上了101 degrees。就是香水瓶上写的品牌名称。AI 真的有在注意看。最后把这张海报放到东京最热闹的新宿街头，请他把图片自然地融合到右上方的红色看板。你看，他知道我说的看板是哪一块，把小梅的香水广告完美地放了上去。我不是美工专家，但是我觉得 Nano Banana 真的听懂我在说什么。在离开东京之前，请 AI 把图片转成等距视图，只留下雷门。你看看，有趣吧？这个方法可以把特定物体从一张图片中抽离出来，以 3D 的方式展示，让你的简报更加专业。最后一站，回到台北，我们要用快转带过图片生成的过程。各位要注意看的是人物的服装与外观在不同场合、不同姿势的一致性。小梅换上了粉红色的洋装，再让她背一个包包，散步到星巴克喝咖啡。我们再度请来了大明星 Brad Pitt， 跟小梅一起聊天，请他脱掉西装，接着开着敞篷车，载着小梅在台北街头兜风，最后让小梅化身为仙女，再变成可爱的精灵。结束了小梅的旅程，我们来看一下另一个平台 LM Arena， 可以免费使用 Nano Banana 生成图片，并且把图片转成影片。
从这里选择 Direct Chat， 选择 Gemini 2.5 Flash， 在对话框下方选择 Generate Images， 输入提示词就可以免费用这个 AI 模型生成图片。接着来到 LM Arena 的 Discord 社群，选择左边的任何一个 Video Arena， 在对话框输入斜线，选 Image to Video， 上传图片。写下你的提示词。女生在冰岛的火山前开心自拍，转头看了一下后方的火山，火山正在猛烈喷发。提交就可以了，可能要等10分钟。好了，它会用2个 AI 模型分别生成影片，我们看一下成果。第一段影片，第二段影片，我觉得这个比较生动。你可以把影片从这里下载。好了，我们从一张小梅在可口可乐世界的照片，用 AI 生成与置换的方式，换了各国各种不同景点的背景，测试了各种镜头视角、不同的表情、服装与姿势，甚至让小梅回到了16世纪的法国，还让她拍了香水广告，上架到东京街头，更加入了一位大明星 Brad Pitt 跟小梅互动。最后还用最复杂的构图让他们一起开车兜风。在一系列的复杂编辑之后，可以看到场景都能维持不变。小梅的脸多少可看出有些许变化，但差异已大幅缩小。相较于半年前 ，Google 的 Nano Banana 在处理人物与场景一致性上的表现，已经从当初的有待改进提升到了更加稳定。因为 AI 模型依赖计算，难以达到100%完美。但是这次的进步已经达到了实用的阶段，足够让我们的创意工作变得更加轻松。细微的差异在多数情况下是可以接受的。请记得 AI 是工具，懂得用 AI 的人才是主角。AI 工具会不断更新，但是与 AI 协作的技巧永远不会过时。这次技术的突破将为内容创作带来更多可能。如果你想到什么有趣的人物编辑玩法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其他有趣的应用，可以再去看一次这2集介绍 AI 修图的影片，用 Nano Banana 这个最新的模型再试一次看看，你会看到惊人的不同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普通人专用的 AI 应用深度解析，别忘了按赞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